全球市场巨变，日本股市一日暴跌 12.4%， 创历史新低，全球股市陷入巨大风暴，就连纳斯达克股指期货在次大跌 5%， 韩国股市更是急速下跌 10%， 日本股市251天内首次单日跌幅达到 12.4%， 东证指数和国债期货也陷入熔断，形势逐渐失控。VIX 指数飙升至37，几乎与2020年口罩时期相当。高盛已经将明年衰退的可能性上调了 25%， 宣布市场启动衰退交易。韩国盘后宣布召开会议讨论股市崩盘，美联储紧急加班讨论应对日本股市股灾后的利率问题。当美国发出降息信号，可以说是这场风暴的导火索。上周，美国失业率突破了警戒线，国际大行普遍预测9月和11月将各自降息50个基点。此前，美国不断加息吸引全球资本，引发了一场前所未有的淘金狂欢。值得注意的是，上个月英伟达的单日交易额曾一度超过6000亿人民币，这一数字超过了整个 A 股市场的交易量。巨大的流动性推动美股持续上涨，但如今随着利率下降和美元贬值，全球地区的动荡加剧，资本开始撤离，导致美股和全球市场的崩溃。在此背景下，巴菲特提前大幅减持股票，全球价值投资者随之感到不安，进一步加剧了市场的恐慌。那么，为何日本股市会如此剧烈崩溃？主要原因是与外资的分道扬镳。今年外资占日本股市总市值的 31.8%， 达到50年来的新高。外资买入日本股票主要是看中日本低利率带来的套利机会。然而，上周日本央行加息缩小了套利空间，导致外资开始撤离，再加上美股大幅下跌，市场流动性迅速紧张，各方开始抛售日本股票以填补流动性缺口，因此日本股市遭遇大跌。财报显示，巴菲特在第二季度抛售了755亿美元的股票，其中包括他最重视的头寸苹果公司的近4亿股，这也使得伯克希尔哈撒韦公司的现金储备达到创纪录的2770亿美元，占净资产的 46%。巴菲特在上季度已经表明，将现金视为看涨期权，即在市场崩溃时控制资金，待市场跌至低点后再行动。因此，在这个内卷的时代，我们自己必须学习赚钱的破局思维，才能以最小的代价，在最恶劣的先天条件下博取自己的第一桶金，从而让家庭脱离目前的经济困境。那普通人如何才能系统化的学习到赚钱破局思维呢？关于这个问题，我已经整理好了一套财富思维认知课，不要1分钱，点击视频左下角学习。希望所有人都能尽快学会赚钱的本质，尽早赚到人生的第一桶金。